你不介意的话，我可以跟你说一件。你看着挺正经的，你不会对我做什么吧？那可不一定。牵你的手心乱了呼吸，如此沉迷，你靠我这么近，你是想干嘛？如果我是通缉犯，我第一个就对你下手。毕竟你孤身一人，又羞涩可餐。每个拥抱像海岛，微风暖暖围绕。我需要你帮我，帮你干嘛？帮我洗澡。想陪你去每个天明，带你飞行，在大大的世界，温柔的握紧你守护的秘密，秋天般的惊喜，如此幸运，是你给的惊喜。不管你怎么对抗我，抱紧你的勇气，从此不再分离，爱的没有道理，当遇见你。